新宠物，让我今天好好逗一逗你。这是田鸡，快吃吧。真香。田鸡是什么鸡啊？田鸡就是牛蛙呀。柠檬配辣椒，酸辣爽到家。今天就让你尝尝我的厉害，嘿嘿，尝尝我的酸辣粉儿，不错哦。又不辣又不酸，一点都不好吃。不酸，那你敢不敢挑战一下无表情吃柠檬？想意思啦。没有撤退。看我这次不弄死你！怎么了？你说？哎呦，这是苦瓜。真香。姥姥，这玩意儿要5000块，你能做得出来吗？看不起姥姥是吧？做好了你肯定没吃过，你这么大年纪都没吃过吧？你就看好了吧，这会让你眼前一亮。倒点料酒腌一下。姥姥，哪有人像你这样做的？关键时刻还没到呢，马上你就知道香了。姥姥，这是什么味道啊？姥
大家帮姥姥点个小爱心呢。小外甥，看姥姥手机是不是又卡了？你不就想买新手机吗？上评论区得物，都是官方授权的现货。买华为、小米手机有活动很划算，我手机也是上面买的。这个好吃，味道爆赞吧？吃饭喽！今天吃剁椒鱼头啊？对，吃吧。全是辣椒，这不是鱼头吗？吃鱼不叫我。就这。我才不吃呢。有鱼头。啊，真香！不对，给我留一点。想不想吃？看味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子赶紧给我出来！哎，我晓得哪种的。快跟我说！只要你跟我说，我城下来早春活动多，优惠力度大，在抖音上给你买件大牌保证的潮服。跟我来。啊！